欢迎收看《NEWS 惊叹号》，我是君凯。提到了旅游，如果呢您的假期不够长，预算不够多，没有办法到日本的北海道，那不如选择呢到北台湾的北海岸。而且可以说呢，秋天是畅游北海岸最佳的季节，天气不会太冷，也不会太热，而且呢有一望无际的海景之外呢，还有这肥美的海鲜，还有秋蟹可以品尝。只是呢，北海岸1日游、2日游行程怎么安排，还有呢交通路线怎么规划？今天邀请到了专家来宾一起讨论。首先第一位呢，邀请到就是旅游达人小芳。嗨，大家好。再来呢，邀请到同样呢也很爱旅游的历史专家陈启鹏陈老师。大家好。再来邀请到是我们的旅游达人小紫。Hello， 大家好。紧接着邀请到我们的旅游达人满分。大家好，我是满分。只是呢，一开始要先问一下小芳姐了。我们提到了北海岸呢，秋天是最适合游玩的季节，为什么嘞？哎呦，秋高气爽，精神好嘛，舒服啊。对，其实你知道吗？这时候的温度刚刚好，不太冷，也不是那么热。是。还有部分哇，老饕要注意了。哎呦，怎么说？你知道北海岸有多少渔港跟餐厅吗？对。秋天的时候，就是有很多的海产盛季，比方说海胆啦、螃蟹啦，还有什么鲍鱼之类的。所以来到这边，你就可以大快朵颐一番。所以老饕真的，就算我不是老饕，我也一定会在这个时候去享受一下海鲜。只是呢，提到了这个北海岸呢，其实它不短哦。我们透过了电视墙的地图就来看一下，事实上整个北海岸呢，它其实范围还蛮广的，从三芝一路到了石门、金山、万里，一直到基隆。那在这里我就持续追问一下小芳姐了。所以如果呢，北海岸还蛮长的，你建议我们从哪边开始玩起嘞？我个人喜欢在秋天做这个动作，叫做双湾自行车。骑自行车来玩。OK。那这个双湾指的就是浅水湾到白沙湾，你可以看见什么？第一个，滨海的海景一定有嘛。那还有潮间带啊，还有藻礁。你知道这里的藻礁可能有4000年的历史哦，所以非常的不一样。那我个人通常都是下午2点多，就午后的时候，我去进行这个双湾自行车道，因为到傍晚的时候我会骑到这个白沙湾。白沙湾是1公里的个半月形的一个沙滩，它的海景会你就觉得很清澈。最主要，当黄昏的时候，这里的景色跟气氛是非常不同的。我会找一家我喜欢的咖啡厅，坐下来，享受一下下午茶。是呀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车道来说，我跟你说，无论是家老少，你都很适合。最重要，美景有了，体验有了，生态也有了，所以非常完美的一个自行车车道，而且是轻轻松松的，好不好？8公里左右而已啊！不管你是跟着心爱的另外一半，或者跟着家人，或者跟着长辈，其实呢都是很轻松的哦。刚刚呢，小芳姐大概说了一下这条路线的特色。那接下来，如果我要仔细来问一下满分，如果我沿着这条线骑脚踏车，它好处就是走到哪我可以停到哪。对，哪些景点应该停下来呢？首先呢，第一站呢是浅水湾的海滨公园。刚刚说了，整条北海岸到处都是看海胜景，对不对？浅水湾海滨公园大家一定都知道，它是基本款的，尤其呢落日景色最迷人。夕阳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呢，它旁边呢有很多咖啡馆，就像刚刚小芳姐说的，真的到下午停留一下，喝杯咖啡看海，真的是超享受。而且这些咖啡馆贴心的就是它都有冲沙的地方，真的，然后玩一玩直接可以进去用餐这样子。然后第二站呢是芝然公园的海上光景台，我必须要推荐这个点，我超级喜欢。其实呢，它就在浅水湾海滨公园的旁边，很建议这2个点搭配一起玩。那它其实就是一条通往大海的一条景观步道。那最大特色就是它拥有超广角的观海视野，然后很多人都会走在这条步道上拍照，随便拍随便美，所以它又被称之为最美的海上伸展台。像伸展台一样伸入海中，对，超级漂亮。然后呢，在这一条步道上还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呢，它在那个地板上，它特别设计了水蓝色，很像波浪的纹路，跟大海搭配连在一起，所以有人说哇，好像是走进大海之中去探险，连地板都很精彩。真的，我很推荐大家来到这个地方，除了喝咖啡、看海景，然后一定要来走这一条步道。那下一站我们要去哪呢？这个地方呢，我觉得它是秘境，它叫灵山鼻步道。这个地方非常的特别哦，它是位在三芝跟石明的交界处。那这个地方很特别，它来到这个地方呢，你可以开车直达，它旁边就有一个停车场，方便。然后呢，你也可以直接搭公车来到这里，
非常方便。那它其实是一条非常平坦的步道，全条600公尺都是木栈道。那它同时也是一条天然的地质景观步道。我第一次来到这，我觉得很特别，因为我一开始走的时候呢，周围是被是一条丛林步道，就是整片都是被树林包围，一片绿油油的。走进去的时候，我就会一直听到大海的声音，你会觉得海距离你很近，可是你看不到，前面就是绿油油的树林。那你走一小段之后，就是一大片的黄金海岸。这一条呢，就是白沙湾的海岸线，非常漂亮。其实当那个阳光照下去的时候，那个沙滩变成金色的，闪闪亮亮的，好美哦。然后搭配湛蓝的海水，天气好的时候，那个景色，天哪，就像是一幅画一样。你都不用做，光是走在那个步道上面看景、看海、吹风，你就觉得超级放松、超级疗愈。然后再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刚刚说到这个是一条地质景观步道嘛，所以呢，来到这里，你除了可以看海、玩沙之外，你也可以看奇岩，像是风铃石啊，或者是藻礁，而且非常大片，有很多不同的形状，我觉得也是很特别的地方。而且这个地方真的可以说它是秘境中的秘境，很少人知道。但来到这里，你就会觉得很放松。刚刚说了，看海、看山、看奇岩，是一个很独特、很值得来的地方。再来就是它还是那个电影《不能说的秘密》的场景，很少人知道，就在这里拍摄，真的很值得大家来走走。所以啊，这算是一个北海岸的秘境哦，在这里提供给大家。只是刚刚提到啊，这整路沿下玩下来，很多的景点其实有很多的咖啡厅。如果要找一家咖啡厅坐下来，好好的欣赏海景，那就要问一下小紫了，有没有推荐的嘞？哇，这里的咖啡厅真的是超级多的，而且什么风格都有，像是有工业老宅风啊，然后还有疗愈系森林风的，然后还有我自己很喜欢的异国风。所以我今天要推荐给大家的一间就是巴厘岛风的咖啡厅。南洋风来了。对，南洋风。那你这间咖啡厅呢？其实我觉得它厉害的地方是它不分四季，就是因为我们通常会觉得说，它到海边如果白天太早的话，会不会太阳太热？对，很晒。可是它这边呢，因为它种植的非常多的树，所以你一进去它的庭园里面就是一棵很大的老树，然后你一到这边，你就觉得说，有一股凉意，对，然后天然的冷气就很舒服的感觉，你整个人就会觉得很放松。然后它的里面的整个造景就是非常的巴厘岛的风格，你就会觉得一秒好像又来到了巴厘岛那种不一样的感觉。刚刚满分说的那个就是芝兰公园就在它的旁边，它的这个景非常好，它的前面的那个海岸线是很辽阔的，那它有分户外的座位跟室内的座位。那这间咖啡厅它很受欢迎的，还有个原因就是它的餐点很棒，餐点也好吃。像大家来到北海岸就会想要吃一些海鲜啊，然后可能就是会有一些海鲜的米粉汤，然后它很可爱，是它居然还有那种就是阿嬷的控肉饭，控肉饭也有，你会觉得蛮跳痛的。那可是很多年轻人或者带小朋友来的，他就想要吃一些轻食啊，或是意大利面啊、薯条这炸物的，它这里什么都有，所以它各种风格都有，就是复合式的，然后甚至连调酒也有，所以就适合各个年龄层、各个不同的族群。那刚刚满分说那个海上的那个伸展平台就在前面，所以你可以吃一吃，然后到沙滩那边就是海岸那边玩一玩，然后去伸展平台拍个照，然后再回来，你可以在这边享受一整个下午。但是呢，既然难得来一趟了，我们下午在这里不能停留太久。接下来我就要问一下这老师，因为老师平常喜欢骑的重机，带着你的电动滑板车全台跑透透，所以如果我来到这里啊，因为下午从3支一路玩到石门，中间有哪些你推荐的景点吗？好，我会建议先到富贵角灯塔，然后到老梅迷宫，再到老梅绿石槽，一条线。对，那首先来讲到富贵角灯塔，台湾最北边的灯塔。那这个富贵角灯塔，比较特别的是，我们一般的灯塔都是圆形，是为了减少风阻啊，稳定结构。可是日本人在建这个的时候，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，居然变成8角形的塔身，更有特色了。对，而且上头呢还有黑白条纹，所以它的那个造型跟颜色非常的独特，特别适合拍完美照。所以各位美女，你们一定都拍过，对不对？而且刚好这个楼梯的这个位置拍上去最美哦。对，那值得一提的是，如果来到这边拍的话，你一定要选一个时间来，就是夕阳西下的时候，因为
这边呢，太阳会直接落在灯塔下，是有名的悬日景观。对，那你看哦，这种悬日灯塔在哪里看得到？只有这里才看得到了啦。有落日加上了灯塔，而且又大富大贵，超赞的。对。逛完这个灯塔之后啊，我们沿着步道前进，大概1.1公里就可以到一个地方叫老梅迷宫。那这个老梅迷宫它是红砖的八卦阵图形，是俯瞰的话很像外国的神秘图腾，所以也有人把这个地方称之为外星人的遗迹。对，好，那这个地方呢，它这个迷宫其实算是小儿科啦。那我本来以为说走起来很快，5分钟就走完了，可是实际上呢，好走的时候呢，你会觉得意犹未尽。我整整在里头待了半个小时，你画不出来啊？迷路啊？不是，其实是因为太好走了，就很像小时候我们在走迷宫那种神秘感，对不对？你就不是想要快速通关的，而是想要看看那些死胡同有没有什么隐藏路线之类的。对。然后老梅迷宫走完之后呢，再沿着步道不到1公里就可以来到最知名的老梅绿石槽。这个算是世界有名的地方了。对，因为 CNN 把它列为是台湾8大秘境之一。8大景。对，那每年4、5月的时候啊，这些绿石槽的绿藻会滋生，形成一条长约2公里的绿色地毯，超级漂亮。对，那大家一定很好奇，海藻到处都有啊，为什么这边会形成绿石槽？是跟这边的地质有关，因为这边的地质是属于火山礁岩，长期被海浪侵蚀之后，就形成一条一条的石槽状。这个时候海藻滋生的时候，就形成在上面形成那种绿色地毯的感觉，超级漂亮，超好拍照。那拍照的好时机呢？记得是在退潮后的最低点，我们称为干潮。这干潮的前后1个小时。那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会建议日出或日落的时候过来，因为这个时候那个光线柔和，那会有一种迷人的氛围，跟这个绿石槽一搭配下去，你会觉得非常的金光璀璨。对，你那曲角取得好，每个人都变巨星了，对不对？自带光芒啊！而且我发觉啊，这么讲下来，北海岸啊。你黄昏要做的事情好多，你去的地方好多，每个地方都好好拍啊。所以我们提到呢，不只安排1天，可以安排2天。但是这么玩下来啊，美食的部分也不能错过。就要问一下小紫了，那来到了石门这附近啊，有不能错过的美食吗？当然有，来到石门这里，怎么能错过石门3宝呢？石门3宝到底哪3宝呢？回来之后带各位来品尝。旅游玩乐看世界，探索理财新知识，请下载非凡新闻 APP。